来到我们的华尔街房地产节目。今天我们有几个非常有趣的新闻要与大家分享。首先，美国租房者在高昂的房租面前苦不堪言。根据哈佛大学的报告，2022年有超过1210万租房者将一半以上的收入用于住房和水电费，比疫情前增加了150万人。这样的情况让白宫国家经济委员会的主任 Leo Brainard 呼吁参议院通过一项法案，提供税收抵免来增加20万个可负担住房单位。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奥克拉荷马县的新监狱设计。这个新监狱旨在将有心理健康问题的囚犯从刑事司法系统中转移出来，设计包括两层楼，共有2328个床位，并配备了一系列设施和支持服务。然而，这个项目的预算为2.2亿美元，但预计最终成本将高达6.77亿美元，引发了当地居民的强烈反对，最终位置和时间表仍未确定。最后，我们来到西班牙的马德里，这座城市已成为欧洲第二大酒店投资热点，仅次于伦敦。去年，马德里的酒店投资达到6.01亿欧元，今年预计将超过这一数字。这一现象主要得益于旅游业的繁荣、受欢迎的餐厅场景以及富有的拉丁美洲人的涌入。马德里也成为欧洲第三大音乐剧目的地，并将吸引国际赛事，如2026年的首场 F1 比赛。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CNN。根据哈佛大学住房研究联合中心上周发布的一份报告，近年来美国的房主和租房者都因不断攀升的住房成本而变得越来越负担沉重。报告显示，近四分之一的房主家庭现在面临着令人担忧的经济压力。然而，租房者的情况更加严峻。疫情期间的租金飙升导致了前所未有的负担危机。2022年，超过一半收入用于住房和公用事业的租房者数量创下了1210万的新高，比疫情前增加了150万。这使得他们在面对突发财务问题时，容易陷入无家可归的困境。白宫国家经济委员会主任莱尔·布雷纳德在华盛顿的一次活动中指出，住房成本是美国家庭的一个特别痛点，并呼吁国会采取行动。拜登政府试图通过年度租金增长上限和降低联邦住房管理局抵押贷款保险费等措施来缓解住房市场压力，但哈佛的报告强调，仍需通过州和地方的监管改革和激励措施来逐步增加可负担住房。Yahoo US。 俄克拉荷马县的官员们虽然还在确定新监狱的具体位置，但设施的设计已经完成。设计包括数百张床位，用于治疗和转移有心理健康问题的囚犯，避免他们进入刑事司法系统。新监狱将是单层、两层结构，共有2328张床位，但官方容量为1800张，以便在需要维护安全或纪律问题时灵活调整囚犯。监狱设计还包括自然采光、每个住房单元的户外运动区和限制囚犯活动的安全措施。尽管公众反对，县委员们仍以2-1的多数票授权购买拟议地点，并提起诉讼以宣告对该地的主权。HOK 的设计师杰夫·布拉德利表示，监狱的设计可以在任何找到足够空间的地方实施。设计包括用于心理和身体健康护理的单元、行为康复单元、最低到最高安全级别的囚犯单元，以及包括多功能室、厨房支持服务区和户外娱乐区的住房单元。监狱还将设有入境评估中心、预定区、30床的医务室、支持役和释放中心等设施。Yahoo US。 根据 Freddie Mac 的数据，抵押贷款利率已经连续3周下降，但降幅并不显著。尽管如此，利率的下降仍然是个好消息。人们可能会问，利率何时会大幅下降？答案可能不会在2024年，但有可能在2025年。预计美联储今年只会削减一次联邦基金利率，但2025年可能会削减4次。当前的抵押贷款利率为30年固定6.56%，20年固定6.14%，15年固定5.94%。虽然这些是全国平均水平，但在不同地区可能有所不同。选择抵押贷款时，固定利率和可调利率各有优缺点，
固定利率在整个贷款期限内保持不变，而可调利率在初期固定后会根据经济状况和合同规定的最大变动幅度上下波动。为了获得较低的抵押贷款利率，通常需要较高的首付、良好的信用评分和较低的债务收入比。等待利率下降可能不是最好的方法，专注于个人财务状况可能是更好的选择。Yahoo US， 回顾过去一周，西港首次举办骄傲庆典，前市长贾希尔·科雷亚二世继续争取提前释放，尽管检察官反对，他仍坚持认为自己是辩护律师凯文·雷丁顿无效辩护的受害者。上周周内发生了911服务中断，原因是防火墙问题，服务已恢复，但建议居民保留一些备用的本地紧急电话号码。西港一对夫妇在两英里沿附近的18英尺钓鱼船上遇到了一群他们认为是巨齿鲨的鲨鱼。纽贝德福德的巴顿伍德公园动物园迎来了3只新的小海狸。东南区域交通管理局延长了免费服务时间，鼓励居民尝试公共交通。此外，2023年麻省达特茅斯大学薪资最高的100名员工名单出炉，校长马克 A 富勒位居榜首。即将到来的7月4日，佛尔里福市和南海岸地区将举行各种庆祝活动，包括烟花表演、游行和派对。Bloomberg。在马德里市中心，罗伯特·德尼罗共同创办的 Noble 酒店集团正在将一座办公楼改造成豪华酒店，而墨西哥投资者 Geronimo Bremer 的公司则收购了一栋标志性建筑，计划将其改造成5星级酒店。这些项目加剧了马德里作为酒店投资热点的热潮，得益于旅游业的繁荣、火热的餐饮场景和富有的拉丁美洲人的涌入。根据 CBRE 的调查，马德里现在是欧洲第二大酒店投资目的地，仅次于伦敦，超过了巴黎。2022年，马德里在酒店上的投资金额约为6.01亿欧元，预计今年将超过这一数字。马德里还吸引了大量国际活动，如2026年的一级方程式比赛。皇马的圣地亚哥伯纳乌球场经过5年翻新，可以举办大型国际演唱会和体育赛事。泰勒·斯威夫特在5月底的2场演唱会吸引了超过10万人，为城市的酒店业注入了约2000万欧元。Australian Broadcasting Corporation。6岁的奥黛丽·华莱士热爱独角兽和她的小妹妹阿玛丽，但过去6周，她的父母贾斯汀和阿什利·华莱士一直在适应她进入姑息治疗的消息。奥黛丽患有治疗抵抗性癫痫，上个月因肺炎病情急剧恶化，从能走能说到需要轮椅，不断抽搐，无法吞咽食物。父母希望在她有限的时间里留下美好回忆，但却陷入了繁文缛节的困境。奥黛丽的家庭在昆士兰的公共住房候补名单上等待，但他们需要一个更适合奥黛丽的开放式住房。由于没有适合轮椅的车辆，家庭无法带她外出。尽管国家残疾保险计划 NDIS 提供了超过20万澳元的资金，但无法用于交通。奥黛丽的情况反映了更大的系统性问题。癫痫昆士兰首席执行官克里斯·多尔蒂表示，系统设计不完善导致了这些问题的发生。澳大利亚广播公司报道，在墨尔本一个耗资1.04亿澳元的社会住房项目中，原本承诺的无障碍设施并未如期建成。位于内城区西北部的 Ascot Vale开发项目包含200个社区和可负担住房单元，于去年3月揭幕。然而，住户杰西卡·哈钦斯发现项目缺乏专用的残疾人上下车区域，这与项目宣传的无障碍设施不符。他还提到电梯故障、地下室无手机信号等问题，这些问题在政府回应中被确认并处理。尽管如此，哈钦斯和其他住户仍对雨水积聚、扶手安装错误等问题提出了投诉。维州绿党领袖萨曼莎·拉特南批评政府将公共住房管理外包给非政府组织，认为这使得住户投诉无门、责任不清。政府回应称，项目符合合同和建筑法规，并计划继续识别和修复缺陷。
同样由澳大利亚广播公司报道，阿德莱德北部地区的水资源和污水网络问题阻碍了新房建设。南澳洲政府和 SA Water 公司面临的共同挑战是现有系统已达到极限，新房建设陷入停滞。部分已建成的房屋依靠废水抽运和运输，但这种方法也接近饱和。下周二，政府将发布住房路线图，计划解决水基础设施问题，增加土地供应，加快规划流程和提高建筑行业技能。尽管如此，解决这些问题需要数月甚至更长时间，并且成本高昂。政府希望将费用和收费的增长控制在通胀以下，但具体如何支付这些基础设施改造费用仍不明确。政治因素也使问题复杂化，前任自由党政府的决策被指责为导致当前困境的原因，而现任政府则被要求解决这些问题。对于急于建房的南澳居民来说，这些政治争论和解决方案可能并不能带来实质性的安慰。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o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